还差一度就四十度了，你身体可真好。嗯，把药喝了。嗯，不用。你陪我睡觉，我明天就好了。这个、药太苦了，我不想喝。没想到堂堂的陆大总裁还怕苦呀？嗯、哪里苦啊？不苦。 如果这样的话就很甜，嗯。你别闹，还生病呢。躺好，赶紧睡觉、嗯。啊，我，嗯，我不想让你睡地上，要，又冷又硬的。没事，我不怕。你是嫌弃我吗？啊，我一个生病的人，都没有人陪，你说怎么办？别跟我撒娇。 撒娇没用啊，他、哦。哦。嗯、你不是说地上冷吗？ 你了，来给你暖暖。你是手残吗？没看见是下吗？他这么圆，跟石榴长得很像。而且这游戏太弱智，根本不符合我。 拿着，我今天生病，状况不好。算，我不嫌弃你傻。嗯，臭小子。贝贝，你来了。葵子，别靠近我，我感冒了，怕传染给你。贝贝，你和楠楠玩亲亲了吗？老师说了，只有亲亲才会传染。 来吃水果啊！我们去玩游戏。嗯嗯。p a d 来，跟你玩继续玩游戏。跟你玩会拉低我的智商，我要玩这个。 既然你想尽快和陆南复合，那 Chris 的事你就应该尽早跟他说，别等到到时候被人挖出来，那性质可就不一样了。其实，有一件事，我我一直都想。如果你不想说，就不要勉强，我会一直等到你想要说出来那天。真正的抄袭者不是苏北。 您这是苏总，苏总，对不起，我冤枉了你。各位，我是赵蕊的父亲。首先，感谢你们对赵蕊事件的关注。今天我来到这里，就是为了告诉大家，苏北是被冤枉的。 真正的抄袭者，是我的女儿赵蕊。啊